爷攀上了长公主，就要休了我家小姐。夫人可一定要替小姐做主啊！二小姐的信，夫人收到了，让我来帮帮小姐。大伯母要我自尽？夫人说了，宋家女只能4结，不能2嫁，更没有被休弃的。百年门风不能毁在二小姐这里。凭什么？是姑爷与长公主勾搭成奸要休妻，又不是我家小姐的错。当初为了拉拢寒门举子逼我嫁人，如今又为了名声要我自尽，大伯母真是一手好算盘。二小姐，体面些，别让我动手。小姐，绝无可能。那既然二小姐下不了手，那就怪不得我了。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敢？小姐，小姐，他死了。他若不死，死的就是我们。那这怎么办给宋家报信，说刘母被主盗窃，被我发现后畏罪自尽了。可是他没能得手，大夫人定还会想别的办法。要不小姐，咱们求求姑爷不要休妻。小姐花容月貌，杨毅攀上长公主，图的是权势地位，一步登天。容貌算得了什么？那怎么办？他们要我体面的死，我却偏要活着，活得比他们都好。自然要选一个比长公主更有权势的人。这宴会可是公主特地为杨大人举办的，那人怎么在这里躲酒？嘘，那是陆太傅，大人把朝着天，别说公主，就算是皇上、太后，也没人敢管他。小姐，陆太傅确实权倾朝野，可是听说他心狠手辣，连亲兄长都能一箭射杀。找他会不会太冒险了？再险的路也比死路好。陆九渊就是我的活路。这酒真呛人，偏打翻在我身上。太傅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您在这。是吗？
呼吸很急，脉搏却很稳，不像不知道，倒像是早有计划。太傅在说什么？我不懂。这么说来，杨夫人真的是误入死地。是，惊扰了大人，谢惶恐。侯，我记得杨夫人似乎不是胆小的人啊。我记得杨夫人似乎不是胆小的人啊。做什么？划破这张脸。祖母说破成了，女人就要以死保民节。我不想死，凭什么男人可以活着，我却不能？就算划烂这张脸，我也要活下去。不用，你可以活着，好好活着。驾！叛军已除，京城一切如旧。14岁就敢毁容求生，现在反倒越活越回去了。他竟还记得10年前的事。太傅恕罪，妾确实是故意闯入，有事相求。求什么？求大人怜惜。胆子果然很大。公主，等等我。才夸了你就怕了？太傅，叫你出来见个面，怎么来得这么慢？公主替我长脸，请了那么多大人来我府上，我一个6品修边，怎么敢先离席？下个月，本宫寡居就满3年。你要是娶了我，哪里还需要看他们的脸色？公主，你真的愿意嫁给我？我人都是你的了，还问这个？倒是你，何时修了那宋脸？休书我都写好了，明日我就把他赶出家门。太傅，若是被夫君发现，我会没命的。谁在里面？我在这里行酒。杨大人有何事？太傅，微臣该死，竟惊扰了太傅。府中设宴，你身为主人，不在屋里待着，跑出来做什么？太傅教训的事，微臣这就告退。
多谢太傅。他们这样，你早就知道了。是，夫君常常留在公主府，一住便是好几日。所以你找我，是想讨公道，与他和离？不，求太傅帮帮我，别让杨毅休妻。不休妻？宋家把女子名声看得比命更重，若我被休回宋家，只有死路一条。我不想死。我不想死，就算划烂这张脸，我也要活下去。倒还是与他一样。回去吧。太傅，安心回去，好好活着便是。你可以活着，好好活着。驾！大人，你怎么不在里面休息？啊，大人，您的旧伤一到阴雨天就发作。你去见一见杨毅，告诉他。小姐，怎么样？太傅会帮我们吗？他说让我安心回去。那就是会答应了，咱们就有救了。这杨毅真是好运道啊，不知怎么就入了太傅的眼，看来要不了多久就要升官了。当真？当然，方才清末特地关照他，吏部提了他的名，这节骨眼上要谨言慎行，不可被人抓着错处。清末可是太傅最心腹的人，能与他说这话，定是太傅要重用他。小姐，太傅是在帮我们吗？杨毅心心念念想攀附他，有了他这句话，至少这半年，杨毅就不会再动休妻的念头。我们就有时间再做打算。你去哪儿了？找你半天。你衣服怎么湿了？外头风大，别着凉了。夫君，你寻我，是要送我休书一封？一时气话罢了，你别往心里去。杨大人，你们夫妻二人恩爱的紧吗？公主，方才不是与你说了吗？休妻之事再等等，这都是为了我的前途。可我不痛快，我不痛快，那旁人就得更痛。那你想怎么样？宋氏，本宫瞧着，你戴的耳环，倒是与本宫的样式极为相似。你可知道，这是僭越？只是常见的样式，许是物有类似。放肆！照你的意思是说，本宫的耳饰平平无奇？臣妇不敢。公主殿下，本宫今日就教教你何为尊卑有别。本宫要让你知道，本宫看上的东西，你连碰都别想碰。来人，把他的耳饰给我砸了！公主，你们别太过分，我们小姐都说了，只是普通样式。还敢放肆！这两人冲撞了本宫，去把他们给我压下去，不跪满3个时辰不许起。小姐，闹什么？
仅是类似的儿事，就要如此重罚官爵。长公主这威风，比皇上和太后还大。也不只是儿事，他们二人对本公主不敬。何时不敬？如何不敬？太傅，如果说不出，那就是莫须有的罪名了。贵太妃平时就是这样教导公主的。太傅，本宫，我错了。起来。谢太傅。既然长公主知道错了，就自己去找太后领罚吧。是。都散了吧。你这个贱人，仗着自己长得楚楚可怜，害我被太傅责罚。你敢拦我？殿下，方才太傅已经那样说了，若你现在再打了他，岂不是在跟太傅作对？今日算你走运。走吧。小姐，昨日宴会后，长公主被太后叫进宫，在佛堂罚跪了3个时辰。3个时辰？去把他们给我压下去，不跪满3个时辰不许起。是啊，报应来的可真快，老天爷都在帮咱们。不是老天，是陆九渊。哦，对哦，太后是陆大人的亲姐姐。没想到陆太夫人这么好，您只求不被休，她居然还特地帮您出气。我也没想到。可惜姑爷这几日一下朝就往公主府去，太傅能让他暂时不休妻，却没法留住他的心。心？那种廉价的脏东西，要来有什么用？那若是半年之后，姑爷升了官，再提休妻怎么办？有半年就够了。等把铺子田宅暗中转手，我们就假死脱身，找一处富庶平安的地方，好好过日子。可现在的产业地契都被老夫人攥在手里，会拿回来的。杨夫人何在？太后娘娘有赏。去看看。免礼。杨夫人，太后娘娘口谕，长公主跋扈，她已经罚过了。这簪子就赠与夫人，还有这些首饰是太后娘娘补偿夫人的。太后怎么会赏她这么多好东西？太后体弱，连后宫的事都很少管，怎会特地送我一只簪子？难道也是陆九渊的手笔？多谢太后娘娘赏赐。杨夫人不必多礼，东西送到，那咱家就回去复命了。哎呀，这也太多了！哎呀，我活了半辈子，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好的东西。这是太后赏赐我家小姐的。它算个什么东西啊？这亲爹是庶子，亲娘是商户女，太后凭什么赏她？那还不是看在我儿子的面子上。还有那簪子，
泥币拿过来。太傅，请。陆九渊，他怎么会来？小姐，既然婆母喜欢这些东西，就送给婆母了。只这簪子，婆母就留给我吧。这簪子一看就价值连城，你配吗？娘，你干嘛呢？叶儿，这小贱人得了好处就想私藏，半点不知道孝敬我这当娘的。哎，你看看，这么好的东西，太不配呀！娘，我好不容易请到太傅赏礼，就别说这些上不得台面的事。他就是你说的那个什么比天还大的太傅，这也太年轻了。快闭嘴！一点家事，让太傅见笑了。下官寻到的前朝孤本就在书房，请太傅移步鉴赏。怎么，杨大人无力养家了？母亲都奉养不起，还要讲妻子的私物？不，这是莲儿孝顺娘的，是吗？不是的，此物为贵人赏赐，对我而言十分重要。既然重要，就好生收着。对，母亲也是一时迷了心，平时不这样的。是啊，太傅，婆母其实很大方的，妾身的嫁妆、产业、颇丰都由婆母管着，她也从不苛刻我的用度呢。太傅面前瞎说什么？我说错话了。倒是得寸进尺，利用起我了。哼，罢了，送佛送到西吧。按我大庸历法，嫁妆是女子私产，杨老夫人不知，难道杨大人也不知？不，太傅误会了，是前几日莲儿身体不适，由母亲代管。哦，多谢夫君体贴，近日身子已大好。对，近日莲儿身子大好，正准备还给她。契房钥匙呢？快拿来！哎，这又给他呀？是儿子的前程要紧，还是这点钱要紧？你分不清楚吗？哎，来人，把契房钥匙拿过来。谢夫君。太傅，酒已备好，咱们先入席吧。不必了，我怕这酒喝了，杨大人更是无力养家，还要打妻子嫁妆的想法。太傅，这真是误会。还愣着干嘛？快去送送，解释清楚。是，我这就去，定会替夫君解释的。哎呦！多谢太傅为我撑腰。你算了一笔好账，敬一次香火，让我办了2件事。那我再多敬一些香火，可好？杨毅可还在里面跪着？他与公主浓情蜜意，难道就不许我对太傅心生仰慕吗？仰慕？太傅救我于水火，为我撑腰，我心生仰慕，有何不可？回府。哎呦，儿啊，
咱们两个还要跪多久啊？哎呦，那个太傅这脾气也太不好了，他不就是仗着自己是皇上的舅舅吗？哎呦，等你娶了公主，我看他还敢不敢欺负你。快闭嘴！他可不是普通的皇亲国戚，他就是咱们大雍朝的天，只要他想，明天皇位都能换人坐。天哪！哎呦，看着文硕又年轻的这么厉害。文硕，他17岁平叛夺回京城，为了攻破反贼，亲手射杀了义母同胞的兄长。天哪，这也太吓人了！大人，太傅的车已经离开了，你快起来吧。宋莲那贱人呢，害我们娘俩跪了这么久。小的远远瞧见夫人上了太傅的车。什么？他不会勾搭上那什么太傅了吧？应该不会，太傅见过美人那么多，怎么会看上他？应该是太后赏赐的玉簪，他跟着进宫谢恩去了吧？等他回来，看我怎么惩治他。不是要进香火吗？躲什么？太傅垂怜，我求之不得，怎么会躲？是吗？只是太傅富有天下，仰慕者如过江之鲫，我只是微不足道的一个，太傅定然转头就不记得了。若是太傅能赠我一件信物，让我睹物思人，想要这个？是想要睹物思人，还是想继续狐假虎威啊？若我两样都想要，太傅允许吗？你倒也实诚。只不过这东西，明眼人一看就知道是我的，你就不怕被人发现？太傅的东西，我一定贴身收好，怎会叫别人发现？巧言令色。罢了，拿去吧。大人，到了。你已经保住了杨夫人的名分，也得回了嫁妆，凭你的才智，定是能好好过日子的，不必再曲意讨好了。宋莲，送他回去。是。陆九渊明明什么都看破了，竟会一而再再而三的帮我。大人，这位杨夫人屡次冒犯你，要不要属下失言？
你去哪儿了？太傅有没有说什么？我的晋升不会受到影响吧？太傅什么都没说，只是让我谢太后恩典。那就好。我去啊，先回房了。你，这个小贱人越发没规矩了，赶紧把他休了，我看见他就心烦。娘，我不是说了吗？我现在提拔在即，不能惹出坏名声。你不能有坏名声，那我们就找个由头，把这个坏名声丢给他呀。什么意思？他要是偷人被我抓个正着，那你休妻不就名正言顺了？这能行吗？怎么不行啊？在乡下偷人那可是要进猪笼的，你只休妻那就够仁义了。正好过几天你要出门办差，趁这个机会，我找人，怎么这样？好，就听娘的。我情愿用着我怎会梦到这个？如意，小姐，怎么了？怎么一身汗？今日怎么点的不是沉水香？哦，明日小姐不是要去护国寺祈福吗？府里特地新备的檀香，我想着檀香能助眠，就特地去取了一些来。谁备的？老夫人啊。难道这香有毒？不，里面掺了催情的东西。那小姐您怎么样？要不要找大夫来开药？我没事。难怪前几日府里好端端的换了阿夫，原来他们动了这种龌龊心思。幸亏咱们发现的早，那明日咱们就称病不去了。不，明枪易躲，暗箭难防。躲过这一次，下次我们未必这么巧的发现。那怎么办？如果是陆九渊，倒也不叫人厌恶。小姐，既然他们这么想让我偷人，那我就如了他们的意。啊？那这不是给了他们借口处置您吗？处置我？杨毅可没这胆子。我要让他自食其果，跪着戴上绿帽，向我磕头谢罪。
我今儿早上起来啊，就头疼。哎呦，哎呀，实在是上不了山了。是，都听婆母安排。哎呀，行了，那就快去吧。是。哎呀，哎呦，不出半年，我就是公主的婆母了，到时候还可以捞个诰命当当。哎，夫人，这是怎么了？这是？别碰我！夫人，别忍着了，忍坏了身子，我可是会心疼的。放肆！行，我倒要看看你能嘴硬多久。再过一会儿，你就会求着我疼你了。夫人，你可别怪我啊，能怪啊就怪你命不好，挡了别人的路。下辈子，求老天爷给你投个好胎。我的命好不好，只有自己说了才算。你啊！宋莲，宋莲，太傅，我难受。我带你找大夫。不要。啊？我想要太傅。宋莲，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我知道。清墨，处理他。是，带走。方才的话，再说一次。什么话？说，你想要我？是，我想要太傅，只要太傅。你就笃定我会来？不笃定，可我只想等你。你总是这么会哄人欢笑。不是哄，是真心的。宋莲，我给过你机会了。
陆九渊，向空林城，先从你大哥的身体上踏过去。九渊，别管我，京城安危要紧。九渊，人间。来，杀！大人，大人，你今日若是没有你的意见，他会如何？大人手下高手云集，即便没有属下，宋姑娘也定会无碍。弓箭已是大人多年的心结了，今日竟会主动去碰。可这宋姑娘再好，也是有夫之妇啊。何事？那个马夫已经处理掉了，寺中也关照过。宋姑娘今日拜完佛，是偶遇了定国公夫人，随她一道进宫陪太后聊佛法了。大人，这宋姑娘毕竟是杨毅的妻子，要不然属下早点把她送出去。属下失言。这宋姑娘毕竟是杨毅的妻子，这宋姑娘毕竟是杨毅的妻子。大人，闲话不必说了。我离京半年，朝中状况如何？翰林院新进的一人，名叫杨毅，虽出身寒门，却颇有才学，刚与那宋家二小姐定了亲。与谁？我变成结为夫妻。宋家二小姐。不是每个人，我结成奔腾过的天真，没有天真选择故事，以为成熟需要久仰宋氏能文，仰慕令人慧雅，愿结秦晋之好，永缔诸臣之盟。这酒真呛人，偏打发在我身上。休书我都写好了，明日我就把他赶出家门。宋濂，我原以为你会过得很好。不跪满3个时辰不许起，你配？要怪啊，就怪你命不好。那又如何？原就是他不配。疼，还疼？杨毅之前未曾碰过你。
他一心只想讨好公主，自然要为公主守身。方才你怎么不说？出嫁2年仍是处子，还被百般嫌弃要休出家门，这般不光彩的事，说来自寻羞辱吗？太傅心疼了。太傅若是心疼的话，不如给我一条活路。婆母铁了心要将通奸的脏水泼在我身上，就算没在护国寺外抓到现行，见我久不归家，也会找旁的室友污我清白。更何况，如今我也算不得清白了。还要回杨家？我与杨毅还是夫妻，不回杨家能去哪？过几日，你会有去处。陆九渊说的去处，会是何处呢？一处隐蔽的别院，还是一个无人问津的庄子？做一个无名无姓的金丝雀，只等他兴致来，驾临宠幸。这玉佩这么好看，藏着可惜。我想日日戴在身上，可好？可以。太傅就不怕被人看见，传出闲话来？那不就是你想要的吗？我的名声、权势，你都可以进，但你下次不要再拿自己当赌注了。大人，太后娘娘身边的丁总管到了。起来收拾一下，送你回去。清墨，拿披风来。是。我不冷。披着。太傅吃味，不想我被旁人瞧见。太傅吃味，不想我被旁人瞧见。那我都听太傅的。哎，气死我了！真是气死我了！哎呀，宋莲这个贱蹄子，竟敢借着礼服的名义出去偷人！等我找到他，看我不把他进猪笼！家门不幸啊，丢人现眼呐！哎呦，我儿好苦的命啊！怎么娶了一个这么不要脸的东西？哎呦，夫人真的会做出这种事？不会吧？夫人平日里那么和善。都干什么呢？还不赶紧去找人！你们几个去护国寺周围找，你们几个去那马夫家里找。是。婆母大张旗鼓，要找谁啊？你怎么在这里？婆母这话我听不明白。我不在这儿，应当在哪？好你个贱人啊！借着礼服的名义出去偷人，还敢回来？看我不……你还敢反抗？来人，把他给我按住！我要行家法。杨老夫人，好大的威风啊！太傅，你怎么来了？这是……宋姑娘今日为太后讲解佛法，
太后甚是高兴，特在库里挑了一套头面和一尊白玉观音，命我亲自送宋姑娘回来。你说他给太后讲佛法了？有你这贱人竟然没去护国寺，那安排好的事不都白瞎了？怎么，杨老夫人有疑义？没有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哎呀，这也太赶巧了，误会，都是误会。什么你呀我的，在太傅大人面前没半点规矩。是啊，你说的对。刚才咱家进来之前，似乎听到老夫人污蔑宋姑娘通奸偷人。哎呀，民妇不敢呀！太傅大人，这刁妇如何处置，还请您示下。他污蔑的是宋姑娘，就由宋姑娘来处置。宋姑娘，您看，婆母总是造口业，这张嘴也是该管管了。既然婆母喜欢扇人嘴巴，那就让她自己掌嘴50时，小惩大戒吧。哎呀，宋莲，我可是你婆母，你怎么敢？杨老夫人，您要是不愿自己动手的话，那咱家也可以让人帮帮你。我自己来。民妇不该，民妇不该乱说。太傅大人，您看这样可好？太后娘娘在宫中等您议事呢。疼死我了！你在这看着，等他长完嘴，再回来陪你。是。民妇错了，哎呦，民妇错了，民妇，哎呦，一儿啊！今日宋姑娘为太后讲解佛法，却被杨老夫人诬陷私通，丁总管便来教教她，什么话能说，什么话不能说。什么？宋姑娘，明天宫中有蹴鞠赛，太后请您一道去瞧瞧热闹，到时手下自会来接你。走。哎呦，一儿啊！哎呦，都是这个贱人害的！哎呦！婆母慎言，这可是太后和太傅赏的教训。你也不知道求情。婆母害我不成，反倒让我求情，你自己听听，这话好笑吗？你还敢狡辩！你敢还手？你敢还手？你要不行！怎么就不行？你个白眼狼！你媳妇儿打得了我，我反倒打不得她了！你斗反天罡啊！不错，今日就是我打得你，你打不得我。婆母最好想一想，明日蹴鞠赛，若是太后问起我脸上的伤，你儿子应该如何回话？娘，你就别给我惹事了。小莲，你也别跟你娘计较，都是一家人。明日把脸上的伤遮掩一下。你给我回来！娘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事情已经办好了吗？对呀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谁知道那个贱人，他命这么好，他一到护国寺就被太后请到了什么宫里了，他根本就没有进去烧香。怎会如此巧合？哎，你说他不会真的是勾搭上那什么太傅了吧？要不然太傅怎么会亲自送他回来啊？不会的。陆九渊冷清冷清，尤其是那次评判后，他连家里人都不亲近。
3年内，整个陆府没有人敢跟他说话，就算搬离了陆府，也不允许人近身伺候。杨大人，太后娘娘说一个人在楼上看球无趣，请夫人去陪着说话。是，太后娘娘看得起，是内子的福气。去吧，在太后面前，该说什么知道吗？太后出行，果真是处处惊喜。臣妇给太后娘娘请安。人都没瞧清楚，请的哪门子的安了？伤着呢，别捏。谁打的？王氏。一会儿太后就来了。他最反感错局，不来。那我也该下去了。你就在这2楼看，今儿这球要打很久。太傅竟然要下场了，他已经好几年没玩这个了吧？太傅长得太好看了。哎呀，当年陆九郎的风姿你是没见过。听说杨大人精于此道，今日我在红队，教育之。下官讳莫记矣，不及太傅万分之意。谁啊？看清楚了再踢。是我。原来是太傅啊！是下官学艺不精，没能躲过去。既然杨大人无碍，那咱们继续。杨毅，你这伤得厉害，先去上点药吧。没事，一点小伤，不能扰了太傅的雅兴。哇，可真是得罪太傅了。太傅行事一向公允，兴许只是不小心吧。不小心，能回回都打这么准，都打在右边脸上。哎，不好说。行，别看了，别看了。他就是故意的。闭嘴！他凭什么欺负我儿？就凭他是陆九渊，他想要杨毅死，
比碾死一只蚂蚁还容易。哎呀，公主，我儿向来对他都是恭恭敬敬的，不知道哪儿得罪了他。公主，你快帮忙求求情啊！杨大人，怎么总挡着我的球路？杨大人，怎么总挡着我的球路？微臣技艺不精，让大人扫兴了。那就继续跪着，好好反省。是。今日这球不错，不小心，能回回都打这么准，都打在右边脸上。是都瞎了吗？还不快去给杨大人传太医！叶儿，来，哎呦！还疼吗？太傅心疼，我便不疼了。在我这胆子不小，怎么到了别处，反倒被人欺负？太傅纵着我才能胆子大。在杨家，我不过是一个没本事的傀儡夫人。我说过了，我的名声、权势，你都可以借。楼下有人。那正好，让他们看看，让他们知道你是我的人，免得有些人不长眼。当真，太傅就不怕我污了你的清名？哼，你说呢？谁这么浪荡风流？人还没散呢。隐约瞧着像是太傅。这个世界上竟还有能让太傅把持不住的女子？不可能吧？那是给太后预留的屋子，若非太傅，谁敢进去？我怎么瞧着那女子怎么这么像杨大人的妻子？嘘，快走吧。不来了，好累。回去大风告诉他们，你身上若添一处伤，杨毅身上就要多10处。太傅这样护着我，我会误解的。误解什么？误解太傅喜欢上我了。
太傅喜欢吗？我记得你父亲是宋家庶子，母亲是江南万家人，他们都不在了。我记得你还有个异母同胞的弟弟，刚16岁。明儿叫他来见我。工部有个空缺。你还真是个死心眼。你看不出来吗？那陆九渊就是故意在找你麻烦，你还一次次送上门去给他打。要是不能让太傅尽兴，又怎么能让他消气？你是什么地方得罪了他吗？才使得他发这么大的火？不瞒殿下，我想了一天也没想明白。算了，他陆九渊本就是喜怒无常的，谁知道他又突然抽什么风？这个，太医给你的药。多谢公主。也就是本宫还想着你，你那夫人不知道为何得了太后娘娘的青睐，如今看到太后娘娘没来，现在连影子可都没出现过。她走了也好，昨天我娘打了她，说是被太傅看到，指不定又要犟嘴于我。怎么了？他伤的也是右脸，难不成是太傅在给他出气？怎么可能？一个天上，一个地下。也是，算了，明天我去太傅府亲自请罪。小姐，今天的事外面都传开了，小姐这步棋真是走对了，咱们的产业都转移的差不多了，嬷嬷明日就南下，去江南置办家宅产业。小姐做得不错。不过小姐，太傅待你这么好，咱们求求他，不假死好像也行吧？太傅喜欢吗？不，攀附他人，靠几分怜爱才活命，不是长久之计。不过，他确实是个好人。小姐又说不能攀附他，又说他是个好人，这话奴婢怎么听不懂了？就好比你前儿买了一只很喜欢的小兔子，若是它饿了，要你喂点菜叶子，你愿意吗？当然愿意啊。那若是它病了，要花10两银子才能治好呢。10两银子啊，那都能买几10只了。那还是治吧，那兔子很可爱的。你瞧，你犹豫了。若是它被人抢走了，要你去打架，打断一只手臂才能抢回来。啊，你还去吗？那当然不去。所以啊，我就是那只有几分喜欢，但也不是非他不可的小兔子。抬抬手就能替我出气，他毫不吝啬。但若有一日，要他为了我放下尊荣地位，他还会护着我吗？好像懂了。宋莲，是不是你跟太后告状，让太傅教训我的？太后根本没来，谅你也没这胆子。平日里没见你绣工这么好，给我绣的。
我劝你啊，别白费心思了。无论如何，我一定要娶公主。等吏部考察晋升结束，你就回宋家。他怎么那么瞧不起自己啊？小姐，太傅都说让您直说了，您怎么不骂回去啊？别急，戏要一折一折的唱。这么大的好消息，要让他心心念念攀附的人亲口告诉他。喏，荷包绣好了，你去送给太傅吧。是。宋濂的地点安排好了吗？安排好了，属下前天去看过。刘尚书说小公子很是勤恳。对了，宋姑娘刚刚送了一件东西来。还算他有点良心。大人，杨毅杨大人又来求见了。让他进来吧。是。太傅，听清末说，你这几日下了朝就在府外候着，有事？杨毅愚钝，愿为太傅效犬马之劳，请太傅给个机会。蹴鞠赛那日的事还没想通，求太傅点拨。他平时不是最擅长狐假虎威了吗？怎么还未与你说呢？太傅指的是……太傅，这香囊与宋濂那日绣的怎么一模一样？杨大人喜欢我这香囊？不，下官不敢。下官觉得这香囊针法细腻，定是费了许多心思的。宋濂待我确实用心的，所以我才护他周全。杨大人懂吗？宋濂，既然杨大人懂了，那日的球赛也不算白打。婆母最好想一想，明日蹴鞠赛，若是太后问起我脸上的伤，你儿子应该如何回话？懂了，那就回去吧。记住，我不喜欢再看到宋濂受委屈。是。大人，要不要属下挑一处宅子，接宋姑娘出来？不必。名不正言不顺的，平白委屈了他。等宋濂他弟弟开了府，从宋家分出来，再让他合理。是，还是大人思虑周全。滚出去！那个香囊呢？当然是送人了。送人？送谁了？玉柔锦心鹤纹，这是一品大官才能用的东西。说，绣给谁的？夫君怒气冲冲来我这儿，心里不是已经有答案了吗？你不知羞耻，竟敢勾引太傅！这话说的太难听了。当初是夫君和婆母上赶着要给我按个奸夫的，我只是如了你们的意，夫君怎么还不高兴呢？宋濂，你就不怕我把你做的那些破事捅出去吗？你敢吗？大人真要动手？宋濂待我确实用心的，所以我才护他周全。我不喜欢再看到宋濂受委屈。好你个贱妇，我倒要看看，等太傅玩腻了，你是个什么下场。
叶儿，昨日你总算是见到那什么太傅了，都解释清楚了吧？那就好。哎呀，不就是打个蹴鞠吗？可不能影响到你的仕途。你笑什么？叶儿马上就要升官了，我们也是大户人家了，得有点规矩。婆母和夫君用饭，你这当儿媳的要在旁边站着伺候。大人觉得呢？我的伺候，你响应得起吗？你这说的什么话呀？他是你夫君，怎么就享用不起了？够了，吃饭就吃饭，别废话。哎呀，叶儿，你最近怎么回事啊？对这贱人言听计从的，你忘了公主了？没忘。那你听我的，我们找个婆子来给她验验身。最近我看她常常出门，回来就一脸春色，那指不定啊，早就在外面勾搭野男人不清白了。反正你又没有碰过她，等婆子验了身，就有理由休妻了。不行。怎么就不行了？娘办事你还不放心啊？我和他已经有了夫妻之实了。什么？什么？殿下，殿下，你听我。哎呀，叶儿，杨毅，你敢骗我？亏我还替你筹谋。哎呀，殿下，你听我解释，殿下。哎呀，肯定是你这贱人主动勾引的叶儿。若是惹恼了齐玉公主，我饶不了你。真好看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这狗咬狗的戏码还挺有意思，难怪人人要往高位爬。什么情啊、爱啊，男人的尊严，在权势地位面前都得让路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说你儿子宁可上赶着戴绿帽，也要攀上通天塔，只是要小心些，别摔个粉身碎骨。你说谁啊你？哎呦！小姐，大夫人派人说下个月15祖母过寿，让你回去祝寿。知道了。奇了怪了，往年这个时候巴不得咱们不去，今天倒是主动来请。因为阿青入了工部，还得了陆九渊的指点。原来如此，那小姐，咱们备礼吗？从前阿青还在家中，我们要为他周全，自然要备礼。如今嘛，就不必了。啊？去我书房拿一幅我写的字，咱们去讨些陈年债。是。啊！恭喜老夫人，恭喜老夫人！宋二小姐到。妹妹和妹夫回来了，这是妹妹准备的贺礼吧？我还以为是什么名家大作呢，感情这是你自己写的呀？商家女就是上不得台面，如今你弟弟也算是入朝为官了，怎么还这么寒酸？寒酸吗？我不这样觉得。还敢顶嘴？那我就让大家来评评理。哎呦，这什么呀？难登大雅之堂。哼。太傅来啦！太傅？哪个太傅？
还能有哪个太傅？当然是陆大人。陆大人怎么可能来宋家？宋家攀上天也碰不着陆大人的脚背。见过太傅，见过太傅。好热闹啊！本官好似听到有人说什么鹤里寒酸，那本官这空手来的，岂不是更加寒酸？天哪，真的是太傅！太傅大人，您说笑了。您屈尊来宋家，这已经是天大的贺礼了。这字儿写的不错，既然老夫人看不上，本官倒是想拿去收藏。不知要多少银两，老夫人才肯割爱。太傅眼光真是毒辣。刚刚我又仔细看了一下，宋二小姐的字啊，真是巧夺天工啊！比这大小姐的那些金银俗物，自然是二小姐这贺礼更显用心。多谢太傅抬爱。不过是因着太傅高看你一眼，大家才捧着你罢了。是啊，太傅的眼光自然是好的。是啊，太傅雅见高洁，慧眼如炬。你闭嘴！太傅大驾光临，快请上座。上座就不必了。今日既是喜事，本官就给宋府添把彩，来一个双喜临门吧。双喜临门？肃清，办差很好。皇上有旨，赏同进士出身，入尚书台，办差行走。谢太傅。好好办差，自有你的前途。遵太傅教诲。真是年少有为，前途无量。看来这寿宴大伯没心情办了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难怪你巴巴的给他绣锦衣，这才几日，你弟弟就成了正六品，还进了尚书台。怎么，夫君羡慕？宋远，你还有没有羞耻之心？你可是有夫之妇。夫君不也是有妇之夫吗？在攀高枝这件事上，你我夫妻总算也是同心同德了。我们跟你们不一样，我是真心喜欢他。是啊，太傅体贴又周到，我也喜欢极了。宋濂，你过来。宋濂，怎么，夫君要拦我？太傅今日怎会来宋家？我若不来，你岂不是不够解气？太傅说的，我越发像是个狐假虎威的坏人。那换个词，你可以恃宠而骄，带你去一个地方。这是哪？这是我第一次得了军功，买的山庄。怎么会有人在这儿放烟花？
这不是正合时宜吗？今日你过生辰，自当光明璀璨。你怎么知道？今日也是我的生辰。如今你弟弟已经能分府自立了，你和离回家，也不必再回宋府。他说会给我去处，却当真做到了。怎么？这杨夫人的名头就这么好，招惹了我，还想留在杨府？这话怎么反倒像我欠了他似的？说我和离了，太傅难道会八抬大轿娶我进门吗？为何不会？为何不会？皇亲国戚，一品大员，权倾朝野的陆太傅，怎么能娶一个二家的女？宋莲，你不信我？却又是花自开，花不开，红亮红然海此生。说什么信不信？你我就像现在这般，不是挺好的吗？明白，活该活。哪样？各有所图，互不相欠。你是这样想的？难道不是吗？我贪生怕死，图太傅庇佑，能肆意痛快的活着。太傅身边清冷，图我知情识趣。所以，你说的那些话都只是知情识趣，没有一分真心。小心！走。是。你怎么样？浑水吗？跳，往下游飘。你可以活着，好好活着。那就继续跪着，好好反省。今日你过生辰，自当光明璀璨。抬抬手就能替我出气，他毫不吝啬。但若有一日，要他为了我放下尊荣地位，他还会护着我吗？小心！宋莲，你不信我？不行，他不能死。
年不变的真话，一场一场人。今日若是没有你的意见，他会如何？弓箭已是大人多年的心情了，今日竟会主动去破。陆子渊，是我，你撑住！我看到下游有个村子，带着我，你不一定能走出去。闭嘴！我不会死的，你也不会。宋濂，你口是心非。这种奔腾过的天真选择。宋濂，你终于醒了。这是哪儿？山坳里的一个村子。你放心，这里很隐蔽，路也难走，所以没几户人家。我找了一个废弃的小屋子。你不是最怕死吗？为什么还要回来救我？你伤得有点重，我去看看能不能找些药来。泱泱，我给你把大夫找来了。哎，来了。泱泱，这是你的小名？嗯，小时候我娘随口取的。你这张脸有些太显眼了，万一你那些仇家还没死去。做什么？别说话。老刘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那小夫妻俩，可怜得很，跑上被人劫了货，好悬捡回一条命，你快给看看。婶子，多谢你了。没事儿，咱们村啊，一多半都是靠打猎讨生活的，免不了受伤见血，都是老刘给处理的，他有经验。哎，还伤着眼睛了？不是的，只是我家夫君是家里庶子，又偏偏比嫡兄争气，一次就考中了秀才，惹得嫡母不高兴了。一次意外，他的眼睛就坏了，没法再读书，我们才出来跑伤的。哎，大夫，我跟夫君相依为命，求您一定要救救他。夫君这两个字果真好听。这小夫妻多恩爱，老刘，你快帮帮他呀！哎，好，来，让我来看看。没什么大问题，开2副药吃上就好了。多谢婶子和刘大夫，只是我们夫妻如今窘迫，身无长物，就用这个抵药钱。哎，不用不用，都是些常见的外伤药，不值钱的。咱们这村里别的不说，一口饭还是吃得起的，你就放心在这养伤，有事吱声啊。多谢。
我给你解开。妹子，我给你带了自家种的萝卜，你夫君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放地上了。我是你夫君，我总不能满世界嚷嚷你的身份。权宜之计，太傅别往心里去。这身是变的，倒是起承转合，有模有样。我爹的眼睛就是考中进士后坏的，从此就断了仕途。是宋家大房做的，我不知道。往后不会再叫你受委屈了。你伤还没好，怎么起来了？已经2天了，你的人能找到这里吗？要不要找人给他们传线？属下护主不逆，请大人责罚。责罚先记下。动手的人查清了吗？查清了。很好。宋莲，跟我回府。宋莲，传太医。是。大人，这位姑娘身体没有大碍，只是着了风寒，又连日劳累忧心，一时松懈下来，这才晕过去。姑娘用了药，已经退热了，老臣再开个养神方，喝上几日就能大好。大人，这边请。啊。大人，那日寿宴上，孙姑娘上了您的车，这几日她一直都未回去，外面有些流言。不必，以后她就留在这里。去把杨毅叫来。去把杨毅叫来。大人。怎么？大人，这事若传出去，传出去又如何？去把杨毅叫来，我不想再说第3遍。是。你怎么起来了？太傅要留我住在这里，你不愿？方才清末说的我都听到了，我在这里名不正言不顺，只会毁了太傅的清誉。你当初一而再再而三的招惹我，毁我清白的时候，也不见你犹豫。现在说这个，是不是有些晚了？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那个问题。
什么问题？那晚，你为何要回来救我？太傅不也引开追兵，给了我生路吗？是，我想让你活着，张扬肆意的活着。你呢？你一向惜命，为何要去闯那条险路？到时候打起仗来，所有人都过不了安生日子，我也过不好。还有呢？你救过我，还不止一次，我不能见死不救。不对，陆九渊，你到底想要听什么？承认你与我一样都动了真心，很难吗？什么真心不真心的？发热的是我。太傅怎么说起了胡话？这便是真心。我待你也有，你待我也有。下官叩请大人金安。大人，杨修边到了。让他等着。是。是，我是犯了蠢，动了点情，但那又如何？太傅与我与你有别，论真心岂不可笑？泱泱，只说前半句就好了，我不想再听我不想听的话了，不然明日你也别想下床。那太傅想听我说什么？说你心悦我，不会离开我。还有与他和离，嫁给我。你说什么？我说嫁给我，与他和离。我要娶你，不是妾，更不是外室。我很清醒。你生辰那晚，我本来就要说。可你是陆九渊，你不可能娶。我想做的事，只有难与易，没有不可能。所以这件事你从很早就在计划了吗？从让宋清去工部任职开始。是，泱泱。所以你现在说些我想听的，还是说你想当着他的面继续我们刚才被打断的事啊？我说，陆九渊，我觉得用我一生。我答应了。这一句不错。还有一句话，夫君。杨大人，太傅与夫人都歇下了，不过太傅有话转告。大人请说。太傅说，美玉不埋荒土，明月不落泥潭。
有些东西原就不属于你，是时候该还了。是的，下官懂的。不过是个女子，太傅想要，下官自当双手奉上。只是那宋田明面上，还毕竟是杨家人，不知太傅要下官如何处置？是与他和离，还是假死改名换姓？这个就不劳杨大人操心了，太傅自有定夺。是。怎么不写了？不想写。裁好了夫君，就反悔了。不，当初我无路可去，能和离就已经谢天谢地了。可如今，我有靠山了。和离岂不是太便宜杨毅了？说吧。我要休夫。休夫？对。当初他贪我的嫁妆，娶我进门，一朝得了公主青睐，又对我百般羞辱，弃若敝履。休妻不成，还想污我名声，害我性命。我却只与他和离，难不成我是什么天生冤种吗？说得不错，可我朝没有休夫的先例。那太傅可愿意为我撑腰？我想太傅大约不能做那么荒唐的事。不过你夫君想来非常愿意。写吧。怎么又不写了？没写过，要不夫君替我写。哦。来人！大人。清墨，明日你护送夫人回府，把休书交给他们。是。等我明天下朝，我便去接你回府。好。呀，这，快坐！那贱人呢？他不会回来了。啊？死了？太傅看上了他。什么？我就知道这个贱人不安分。他居然真敢给你戴绿帽，他就该进猪笼。以后她就是太傅的女人了，这话别再说了。我凭什么不说？他就是不守妇道。那个什么陆太傅，他也是瞎了眼。娘，你要是想害死我，就继续说。哎呦，算了，不说就不说。他不回来也好，你休了他，正好娶公主进门。不用休妻，我猜测太傅肯定会让他假死，再换个身份收在身边，这样既得了人，又不损坏自己的名声。那也好，不过我不管他什么死不死的，
她的嫁妆可得留下，咱们家全指着那些收益呢。她死了，东西自然都是咱们家的。不是说有什么好消息要告诉我吗？是，我们进去说。看样子我来的不巧啊。你怎么回来了？这府邸是我的陪嫁，你吃软饭住住也就罢了，怎么还带情人回来？你胡说什么？什么事啊？不知道。杨大人，请自重。宋濂，我劝你见好就收，真把事情闹大了，你也没法收场。为何要收场？好戏才刚开始啊！我的休夫书还没来得及给杨大人呢。宋濂，你疯了！你胡说什么？杨大人是耳背还是眼睛不好使啊？休夫书看清了吗？休夫书啊！胡闹！这世上哪有女子休夫的道理？从今日开始就有了。天哪，还有这事儿！宋濂，你这个贱人，你要不要脸？宋濂，别以为你靠这一张脸攀上了太傅，就可以为所欲为。真把事情闹大了，太傅也不会给你撑腰。杨大人再仔细看看呢。看什么？杨大人不是日日临摹他的字吗？这字迹你不认识？这是太傅写的。哎呀，这世上还真能休夫啊！旁人不好说，但太傅都亲自写休书了，他肯定能休。看来杨大人要成为咱们大雍朝第一个被休的男人了。放屁！这世间就没有休夫的事儿。娘，别给我添乱了。哎呀，难道真要借这个什么破休书啊？这休书已经盖了户部章，过了5路，就算不接，他也是事实了。不可以！公主，你来评评理啊！这世间就没有休夫一说呀！娘，放肆！这是你们家的事，跟我说什么？哎呦，我杨家的脸面啊！这叫我怎么有脸见列祖列宗？娘，别着急装晕啊！我话还没说完，既是休夫，我的嫁妆产业我全部都要带走。秦墨，叫人搬东西。不行，不能搬！你勾引了！你勾引了别人，还想要嫁妆？嗯，你们干什么？啊！放开我！夫人，还有什么吩咐？还有这2个字，也是用我嫁妆银子做的，看着就叫人恶心。砸了！动手！不能砸呀！太傅到！休书已经送到了，怎么还不回家？你这么早就下朝了？太傅，你的意思下官已经明白了，何必闹得这般难看？哪里难看？我觉得他这般肆意畅快的模样，最是好看。大人，就算是休夫，她也是2家，将来再进太傅府做妾，名声也不好听，不如息事宁人。我不需要息事宁人。还有，谁说她要做妾？我要娶她，自然是8抬大轿，风风光光，
把夫人的东西收拾收拾，都带回太夫府，一针一线都不许落下。是。啊，小姐，可真是吓死奴婢了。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你，哎，真好。太傅待小姐这么好，小姐也是苦尽甘来了。你的嫁妆产业已尽数取回，如今都存在库房之中。账本在这儿，宋家给的配价并不多。你一边与杨毅母子周旋，一边还将产业打理得这么好，3年时间翻了2倍不止。赚些银两傍身而已。经商之道，你颇有天赋。太傅这般夸奖，难不成打算把家中产业都交给我打理？有何不可？大人，老夫人喊你回祖寨。我去继续回，有什么需要吩咐下人就好。好。对了，小姐，太傅要娶您，咱们也不用假死脱身了。那咱转移到江南的那些产业，要转回京城吗？不，只当是留个退路吧。小姐，太傅都要把自己的身家交给您打理了，您还担心什么？高门难进，陆老夫人恐怕不会同意。对哦，陆家世代勋贵，家教极严，叫大人回去，该不会是老夫人听说了今日的事，要责罚他吧？母亲，太傅如今位高权重，我这个做母亲的想见你一面，也得3请4邀啊。母亲言重了。你自己想想，你有多久没回府了？只是公务繁忙。是公务繁忙，还是不愿意回家？你自己心里清楚。下一次，是不是得我亲自去请，才肯踏进家门？九渊不肯。听说你今日当街把一个6品官的夫人带走了。是。强抢臣妻，你想干什么？我想娶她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想娶她。8抬大轿，3媒6聘，我想让她堂堂正正做我陆九渊的妻子。胡闹！你再说一遍，你要做什么？再说几遍都一样，我要娶她。一个有夫之妇，竟勾得你这般荒唐！她已休夫，算不得有夫之妇。你还有脸说？若不是你以权势相逼，那女子的丈夫又如何会接下休夫书？你可知道外头都是如何传你，说你被迷了心，冲冠一怒为红颜。我不在意。好一个不在意，那你是不是也不在意陆家的名声？母亲，陆家的名声源于功绩，不会因为一个女人而改变。够了！你真是个疯子，陆九渊，我真是恨不得从未生过你。要是没有你，你大哥也不会死，陆家
秦氏也不会变成这个样子。母亲若是无事，我就退下了。站住！美人在侧，真是好不快活。你是不是忘了，你大哥是怎么死的？10年了，这件事我一刻都不敢忘了。但是与宋濂无关，唯有这件事，我想自己做一次主。住口！你亲手害死了你大哥，现在连陆家的最后一点体面都要毁掉吗？啊！你口口声声说你没忘，那你自己想想，若是你大哥活着，会不会做出这样荒唐的事？既然你执迷不悟，那就去祠堂跪着，好好反省，让你大哥和列祖列宗看看，你做的事对不对得起他们。大人，大人，你的伤没事。今日我不回去了。他说他要吃芙蓉楼的点心，你去带一点，送回去。是。还偷懒，小心夫子和娘教训你。天塌下来有大哥顶着，怕什么？大哥，从小到大，你总是更懂事。若当日你我异地而处，在城楼下的人是你，死的是我，是不是所有人都更加满意？我一直想孝顺母亲，可无论我怎么做，她都不满意。这世上，我好像只有一件事能做，便是撑起陆家的门楣。凭什么男人可以活着，我却不能？就算划烂这张脸，我也要活下去。带着我，你不一定能走出去。闭嘴！我不会死的，你也不会。你不是最怕死吗？为什么还要回来救我？太傅与我与你有别，令真心情不可想。居然，直到遇见宋濂，我才觉得人生多了些趣味。大哥，如果娶心爱之人为妻，也算是荒唐。那这一次，我便要荒唐了。小姐，太傅待您真是贴心，回陆家见老夫人，还惦记着让人送了您喜欢的点心。可他没回来，许是陆家有事耽误了。小姐放心，陆家的事早就全都由太傅做主了，就算老夫人不同意，大人也不会丢下您的。
小姐，你没事吧？夫人，怎么醉成这样？那我去煮点醒酒汤来。洋洋，不许走！我不走。回家。这不是已经到家了吗？回我们自己的家。好，好，好，回自己家。这是怎么伤的？老夫人责罚。是因为我的事？是，但也不全是。起初，老夫人因为您的事情责骂了几句，但是后来又提起了大公子。你说的是他的兄长陆九泽？是。其实这10年，无论大人怎么做，老夫人都不满意。不管因为什么事情，到后来总要提到大公子的死。想必夫人也知道大公子的事情吧？但那是攻城生死之战，就算没有那一劫，这大公子也难逃一劫。留他在叛军手上，只会徒受折磨。那些年幼的质子，全部都是他们玩乐杀戮的对象，他们根本就不配为人。若是大公子落到他们手中，他们定会肆意的玩弄羞辱。我们都知道，只有大人亲自出手，大公子才会少受点苦头。可是这10年，大人一直走不出来，老夫人也不愿意放大人走出来。可是我们都知道，明明不是大人的错。我懂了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九渊，是我。洋洋，先放开我，你额头还有伤呢。不放。洋洋，陆九渊，你是答应祝氏，肩负着陆家满门荣辱兴衰。宋莲，跟这些比起来，情爱确实算不上什么。所以，如果你后悔了，我不会怪你。后悔？迷途知返还不算晚。太傅尽管放心，我不会纠缠。宋莲，我没有后悔，你也不许。那陆家，我已经领了责罚，归过祠堂，告于先祖。宋莲就是我认定的妻子。怎么了？你不愿意？陆九渊的真心太过耀眼，让人无法不动心。就算是迷途，你也只能陪我一起走下去了。好，我陪你。
这是什么？你弟弟开府别居，这是贺礼。你挑几个机灵的，前去道贺。你不去？自然要去，不过我还有一些别的礼物要准备，一会儿就来。搬个新居，这里够重了，还要准备什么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谢谢呀，谢谢。哇，小姐，一晃眼，咱们小少爷都能开府了，多亏了太傅。阿姐，你总算来了，等你好久了。你开府的大日子，我怎么可能不来替你庆贺？快进来。他怎么来了？真是恬不知耻。他竟然有脸来这里！阿姐有所不知，这几天杨毅诗词曲赋变着法的火，日晒风吹都在公主府外候着，可长公主也没肯见他。他确实豁得出去，活该！这是知道当驸马爷没了指望，又不敢得罪你，上门讨饶来了。宋公子年少有为，身为同僚，杨某也与有荣焉。我这里不欢迎杨大人。宋姑娘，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我们到底还是比旁人要亲厚些。你当日对我姐姐百般欺辱，如今已经被下堂了，少来攀扯。不必与他废话。来人，给我把他打出去。好，我走。泱泱，你别生气。咱们小少爷都能开府了，以为攀上了公主就能飞上枝头，没想到公主没攀上，反倒得罪了太傅。是啊，太傅这样清冷的人，竟对宋姑娘动了真情。谁能想到以后再见面，杨大人还得给他磕头行礼呢。宋姑娘这个弟弟倒是十分爱护姐姐，前途无量啊。宋晴，等一等，这也是我们宋家的，理应由我们长辈先进。不错，还有这不贞不烈的女子，也不该进屋。这是我家，就是姐姐家，规矩不能坏。你们把宋字当宝，我们可不。没错，既然宋家有这规矩，那姐姐，我们明日就去官府改姓，随母亲姓万。阿青，你真是长大了。不，那怎么行？你是宋家这一代最有出息的，咱们可是一家人，随母亲姓做什么？是我多嘴了，你不想听就算了。算了，都是一家人，进屋再说啊。阿青，你这宅子置的可真不错呀，里面的下人也不少。你还没成家，不如交给你伯母打理，等你娶妻了，再将掌家权交给心腹啊。不必，府中事务姐姐自会打理。我宋家的女子世代都是诰命夫人，宋莲一个下堂妇，怎么能执掌中馈呀？你以后还要娶妻的，让一个下堂妇执掌中馈，这说出去名声多难听啊！下堂的是杨毅，不是我。至于我家中的事，不劳大伯母费心。宋莲，刚刚是在外人面前，我给你几分体面，现在都是自家人，你在这里装什么贵夫人啊？哼，你不过就是个见不得光的外室，还真以为陆九渊会娶你呢？为何不会？
宋家很以诰命夫人为荣。据我所知，宋家的诰命夫人最高不过3品，我官居1品，我的妻子便是1品诰命夫人。这样的身份地位，够不够？执掌钟馗啊！妻子？当然是妻子。这无媒无聘的，大人莫要开玩笑。本官之所以还未下聘，是因为宋莲还未赴，这里无处可送。今日宋清吩咐，宋莲也有了娘家，本官特意上门提亲。宋莲，你可愿意与我结100年之好，负余岁漫漫？姐，太傅向你提亲呢，你怎么说？你早就知道。我就比姐姐早生几日吧。聘礼都收了，我自然应得。家中还需清点聘礼入库，就不留大伯和大伯母了。太傅，请上座。还叫太傅？该改口了。哦，姐夫，孺子可教。哦，对了，我还准备了投壶。阿姐，姐夫，我们一起去玩吧。我们去试试。你们玩吧。上！其实这10年，大人一直走不出来，老夫人也不愿意放大人走出来。不行，我都要输了，你来帮帮我。哼。九渊，你的手能扭转乾坤，匡扶社稷，还怕区区一支箭吗？泱泱，若是没有当时那一剑，若是没有那一剑，没有强攻入城，或许你的援军会被延误在临城，你来不及赶回京城，太后和皇上会遇害，你的母亲不但要失去她的长子，还会失去她的长女和外孙，然后京城会沦为一片虚焦，城中世家会被屠戮掠杀，百姓会被凌辱折磨，还有我会划破这张脸，在乱世里苟且求生。泱泱，陆九渊，在这世界有许许多多的人，是因为你才能活下来，好好的活着。叛军已除，京城一切如旧。
所以，你当初做的决定，就是最好的决定。渊儿，你做的很好了。陆九渊，你很好，你是世间顶好顶好的人，所以不要再苛责自己了。哟，可真难得呀！状元郎的娘亲自出门买菜呀。我是要给我儿烧些合口味的家乡菜。哦，原来是状元郎思乡啊！我还以为是宋姑娘带着嫁妆走了，你们家请不起丫鬟了呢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我儿有俸禄，又不靠她一个女神养着。是，你家杨毅本事大着呢，不然守寡的公主咋会看上他呢？公主如今还看不看得上杨毅不好说，但太傅啊是真的看上了宋姑娘的。听说呀，他弟弟开府当天，太傅特地去下了聘礼呀，哎呀，拐出去2条街都没摆完，可不是吗？这贱人休了我儿，害我们日日被人嘲讽。公主如今也对义儿爱答不理，她凭什么转头就能嫁给太傅？我呸！宋莲就是只不下蛋的鸡，太傅娶回去有他后悔的时候。宋莲她不能生？真的？那是自然，要不然我为什么一直不喜欢她？怎么会这样？看他们这样子，原来是这样啊！你去查查，这婆子说的是不是真的？若是真的，瑶儿倒是更有希望。是。是，老奴知道了。去吧。瑶儿这丫头，我真是处处都喜欢。原就该是我的儿媳，可惜九泽去得早，没有福分啊。九渊这孩子如今也没有娶妻，这逆子自作主张给一个2嫁女下了聘，但我听说这女子不但是2嫁女，还天生无法生育。什么？其实当时瑶儿与陆家定亲，也没说是定给九泽还是九渊，他与九渊也是青梅竹马，倒不如让他们在一起。瑶儿愿意。太傅文武双全，天人之资，是瑶儿的福气。这是哪家千金？什么千金？是太傅看中的那位姑娘，8成是来讨好老夫人的吧？嘘，太傅的事你们也敢讨论？听说已经下了聘，说不定过几日我们见了他，都得规规矩矩行礼问安了。那可未必，一个2嫁女，老夫人不会同意的。他们太过分了。不必争口舌，看来宴无好宴，你去找陆九渊。是。这是谁家的丫头？
好端端的赏花会，谁叫他来的？老夫人，其实是我请宋姑娘过来的。你？老夫人，何必为了他伤了您与太傅的母子感情？是啊，咱们这样的人家，哪个男子身边没几个女人？留下来当个妾也挺好。也好，把他叫过来，见见未来主母。是。宋姑娘，老夫人有请。你来见过未来主母？老夫人要为陆九渊纳妾？放肆！安瑶出身名门，贤良淑德，这才是世家宗妇的模样。至于你，既然陆九渊执意要娶你，那就进门做个妾室吧。老夫人，是陆九渊求娶我，不是我求着进陆家门。宋姐姐，我知道太傅喜欢你，但是你放心，虽然是妾，我们以后就以姐妹相称。别这么喊，我应当没有你这样上赶着倒贴的妹妹。让你当妾就是给你体面了，你别给脸不要脸。安夫人，你最好考虑清楚，打了我，你能不能全身而退？住手！伤着没？没有。是不是我最近脾气太好了，好到让你们产生错觉，可以随意欺凌我的人？太傅息怒，是臣家教不严，罚俸3月。是，太傅宽容。若是连你夫人和女儿都管不好，再有下一次，我不建议送你去琼州府中立枝。臣定当严加管教，绝不会让他们再去骚扰夫人。臣绝不会再让他们出现在夫人面前。这般处置可好？好啊，好一个大权在握的陆太傅，我是不是也得给你磕头认错？母亲对我不满，我认了，但宋明他没有错。你，他活着就是最大的错。母亲这句话，我不想再听到第2次。一个2嫁的女人，连孩子都不能生吗？就算你不在乎她是个2嫁女，也总该考虑自己的子嗣吧。无所谓，我原本就未想过成亲，有了她已是幸事，有没有孩子都是天意。你想让陆家绝后？你对得起你大哥，你对得起陆家的列祖列宗吗？当年的事，老夫人还要说几次？轮不到你插嘴。那老夫人觉得，当年她应该怎么做？陪着大公司死在城墙下，让整个京城沦陷，让太后和皇上自城楼上一跃而下，以全皇家体面，让陆家上下几10条人命死在叛军手中，让天下百姓生灵涂炭。放肆！如果陆九渊没有攻城，不就是这样的后果？你明明知道这根本不是他的错，你们所有的人享受着他的庇佑付出，还要把那日的事当作污点压在他身上。他默默承受，不是因为他错了，而是因为他把你们当亲人，想让你们心里好过一点。可他也是人，
他也会难过。无论老夫人同不同意，只要陆九渊不反悔，往后我就是他的妻子，他的家人。我们走。难道我真的错了吗？人死不能复生，夫人是该朝前看了。朝前看？从大公子去后，二公子就像个木偶人，无欲无求的。如今有了宋姑娘，看着也有了活人气儿，多好啊！你已经失去了一个儿子，难道还要再失去二公子吗？陆九渊，我真是恨不得从未生过你。要是没有你，你大哥也不会死，陆羽今日也不会变成这个样子。他默默承受，不是因为他错了，而是因为他把你们当亲人。或许你说的对。太傅写字作画时，手也这般抖吗？怕画的不好，惹恼了洋洋。原来在夫君心中，我这么爱怄气。不，是我患得患失，怕有朝一日你恼了，我寻不到你。大人，车马都准备好了。鱼妖水灾，我得去看看。还有这个，是余杭府那里的一些产业。若是官府赈灾物资调动慢，也可就地取材，先用我店铺中的。你要把这个给我，这不是你的退路吗？你知道。也对，太傅权倾天下，我这一点小动作瞒不过你。那你怎么从不问？你可以有退路，但我不会让你用到的。所以，洋洋，你现在把这个交给我，是不是代表你也信我？信。所以你要早点回来。谨遵夫人口谕。叶儿，怎么样了？公主答应你求亲了吗？她说，宋濂修夫的事闹得满城皆知。她若是与我成亲，就是请了宋濂不要的垃圾，只肯留我做个面首。什么？他怎么能这样？你还是个状元呢，他也就是个寡妇。宋濂成了陆九渊的人，他活着一日，我就要对他卑躬屈膝一日。只有他死了，修夫的事才能慢慢忘掉。可是，你不害怕那个陆九渊了？
那要是他亲娘动的手，我听说前几日赏花会还要你安夫人，巴不得弄死那贱人。他会有兴趣的。娘，我又来看您了。如今我休了杨毅，阿青也开了府，我们俩的日子都在变好。您在天有灵，一定也替我们俩开心吧。下一次来看您，我会带着夫君一起。他是个很好的人，您一定会喜欢他的。也请娘保佑他，在余姚一切顺遂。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样？夫人身子哪里不适？我这就去请大夫。没事。那怎么行？大人若是知道了，定会责怪我们伺候不力。我这就去请大夫。小姐，您该不会是有孕了吧？应当是的，上个月月事也没来。那太傅出门前，小姐怎么不告诉他？还不确定的事，不着急，也免得他在外徒增担心。小姐，你就是嘴硬心软，嘴上说要给自己留后路，其实心里早就认定太傅了吧？我要给小主子做双虎头鞋。怎么回事？来人！快来人！来人！不行，小姐，窗户也被封死了。多倒点油！你们是谁？帮了我们，我们给你们钱。你这小娘子倒是滑头，今日留你一命，来日你们就要取我的命了。和他废话做什么？行了，让你们做个明白鬼，来世记得找陆家人算账。陆家，陆老夫人好狠心，太傅就是没入他院取安瑶，他竟然却要咱们性命。我们再试试。不行啊，小姐，外面是断崖，要不我们还是等侍卫回来吧。他们看到火会赶回来的。这些人有备而来，肯定也会绊住侍卫，不会让他们及时赶回来。不行啊，小姐，可是这断崖也不知有多深，而且小姐您还有身孕。注意，跳下去，我们还有活下来的可能。没时间犹豫了，跳！大人，您不眠不休赶了3天路了，滚开！大人，人死不能复生，您，大人，大人，夫人呢？我问你，夫人呢？属下该死。你是该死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为什么没有守住夫人？那日，夫人祭拜后晕倒了，属下请了大夫，折返时却发现产房早已成了一片火海。大人，属下有负大人所托，不该苟活。但属下发现了一些线索，想亲手交给大人。这是属下教训里发现的。陆家，她有孕了。
为福。一身的力气，成什么体统？好了，宋濂出事，我知道你心里不痛快，你节哀顺变。节哀顺变，母亲就只有这4个字要说吗？不过是个女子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你亲手杀了我的妻子，我的孩子，现在还问我想怎么样？你在胡说什么？我们陆家清正传家，世代簪缨，就算我再不喜欢宋濂，也不会辱没门风，做这种伤天害理的事。那母亲告诉我，这是什么？就凭这么个小东西，你就来找我兴师问罪？陆九渊，你的理智呢？大人，老夫人真的没做过。够了，不必与他多说。这么拙劣的局都看不破，我看他是失心疯了。太傅大人既然认定是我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大人，其实赏花宴那日听了宋姑娘那番话，老夫人就后悔了。上次进宫，老夫人已经和太后娘娘说了，不再过问你的婚事，又怎么会杀宋姑娘？大人是一时气急迷了心智，好在老夫人知道宋姑娘是您心尖上的人，所以宋姑娘一出事，她便安排了人去追查。这几日也查到了一些眉目，大人不如亲自去审审。大人，要干什么呢？谁给你的胆子这么大？你出身危寒，接触不到死士，说说是谁帮的？大人，您在说什么？我不知道啊。是高齐，还是安家？说。你们放过我儿子吧！我说，放过我儿子吧！要说就赶紧说，否则你这张嘴也没必要留了。我保证说实话，保证说，是安夫人，那几个人都是她给我们找的，说是什么江湖高手。我是朝天没狗，你不能就这样杀了我。从今天起，你活着的每一日，都会悔恨对他所做的一切。生不如死。把安家母女一起带过来。是。可算是醒了，我真怕你醒不过来。你救了我。我上山采药，就看到你倒在河边。哦，这是你的衣服和首饰。那你有没有看到另外一个姑娘？她跟我差不多大，穿着粉蓝衣服。没有啊，我只看到了你一个人。我去找她。别动，别动，你腿骨折了，不能下床。
你能不能帮我找找他？他是我家人，我们一起摔下山崖的。行啊，我大哥每天都会上山采药的，明天我跟他一起去，我们一起帮你找找。谢谢，谢谢你们。我没带银票，这些你们拿去当了。哎，不用，你呀，好好歇着吧，你这腿至少半个月都不能走动。那我的孩子，你放心，早2天是有点胎息不稳，不过我给你喝了药，没事了。你夫君呢？怎么让你一个人上山啊？行了，让你们做个明白鬼，来世记得找陆家人算账。我明明知道高门难进，却还是豪赌了一场。如果按照当初的计划离开，容易就不会出事。没事的，男人嘛，人好就留着，人不好早点扔了才更好呢。你听说没？那京城里啊，还有女人休夫的事儿呢。你就放心在我这儿养伤养胎，要是没出去，留下来也可以啊。家里就我跟我大哥2人，多你一双筷子也没事儿。谢谢你。泱泱姐，你闻不得药味儿，歇着吧。这么点小事儿，我一个人就能做完了。不碍事。你吃点东西。泱泱姐，我悄悄告诉你，其实我大哥可喜欢你了，每次进城都会去买你喜欢的糕点。要不你考虑一下我大哥呗？柳姑娘，快别逗我了。我说的是真的，反正你也不要你的夫君了。我懂了，你还是喜欢你的夫君，对不对？他很好。那你为什么不想找他啊？他叫什么？我可以帮你去送信的。不，我还没有想好。为什么呀？你明明喜欢他呀。但人生这么长，并非只有情爱。倘若情爱让人为难，甚至受伤，或许就是时候放下了。不太懂。哎，算了，我去帮大哥晒药了，你好好休息吧。九渊，我知道你心里不好受，但已经这么多天了，你也该放下了。你把杨毅和他娘关在天牢折磨就罢了，安家母女处死，其他人发配充军，也算有理有据。但你也查清楚了，高启玉没参与这事儿，不然把他放了吧。若非他佯装了杨毅的龙子玉玺，杨毅他怎么可？九渊，她到底也是先皇长女，金枝玉叶。贵太妃天天到我这哭，哭得我耳朵都生茧了。太后娘娘，启玉是有错，但罪不至此啊！求您开恩。他罪不至死，那我的妻子又犯了什么错？
他又该找谁去讨公道？求你开恩！贵太妃喜欢哭，这么会哭，不如明日我就把公主的手机送去太妃宫里，让太妃哭个痛快。不，我不哭了。齐玉先前做的事确实离谱，不教训齐玉是他的福气，等太傅教训完我再去接他。九渊，你从前不会这样迁怒的。是，我从前太过仁慈，才害死了我的妻儿。他再好，也已经天人两隔了。九渊，早些放下吧。只要你愿意娶妻，京中的名门贵女，任你挑选。我确实准备成亲。当真？当真。我答应过他，要准时回来迎亲的。又怎能失信于他？娘娘，太傅说的这人，不会还是素脸吧？难道太傅要娶死人？陆九渊，你很好，你是世间顶好的人，所以不要再苛责自己了。无论老夫人同不同意，只要陆九渊不反悔，往后我就是他的妻子，他的家人。小杨，我来迎亲，接你回家。举牌位。先前说太傅要娶二嫁女，你们还不信，现在信了吧？人都没了，还说这些做什么？唉，是啊。公爵就容。辛苦在南方。
洋洋姐，你怎么哭了？不知道，就是想哭。哎呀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你腿伤才刚好，还不能走动呢。快去坐吧，我帮你看看。不好意思啊，洋洋姐，本来早该回来的，是我只顾着看热闹了，耽误了时间。我好多了，还好，没啥事儿。哎，你都不知道，今天城里啊有人举牌位呢，好灵异的场面，是吗？对啊，听说还是个大官，一个特别特别大的官，叫什么太傅。真的，娶妻好大的排场的，满城都是喜庆的红色，他呀偏偏穿了一身孝啊！哦，还有，铺了好长好长的红毯子，结果撒的几千都是白纸做的，吓死我了！你说是谁去排位？叫什么太傅？记不清了。啊，陆太傅。据我听说，这个官儿还挺深情的。听说啊，是订了婚的妻子出了意外，他按照约定上门娶亲，也挺可怜的。他还好吗？看起来不太好。啊，他头发都白了，看着都快要跟着他亡妻一起去了。啊，洋洋姐，怎么了？洋洋姐，洋洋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是不是不舒服呀？丫丫，今日你我大婚，这合卺酒定是要喝的。差点忘了，洋洋有个身孕，这一杯我替你喝。大人，太医，太医！陆大人，再这样下去，您的身体撑不住的。死不了。夫人，陆九渊，你这样糟践自己的身体，是不想活了吗？没有，母亲不。我知道，我的命是大哥的，是陆家的，唯独不是自己的。九渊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担心你。九渊，若是那位宋姑娘还活着，也不会想看到你这样。可她不在，她看不到，也听不到。九渊，从前的事是母亲的错，你是非对错都不必再说。今夜
我与宋濂新婚，我夫人不惜吵闹，各为请便。宋哥，泱泱姐，你要走吗？是，我要去找他。谁？哦，你想通了，要去找你夫君。可是泱泱姐，现在不行啊，雨下的太大了，下山的栈桥塌了，等雨停了，修了桥，路才能通了。大人，大人，夫人可能没有死。这个当铺掌柜收过一只发簪，是宫中造办的，不敢隐瞒，上报了京兆尹。京兆尹查了，发现是咱们府上的。这是一个大夫来当的，说是帮别人当。大人，我们的人也查了，这大夫当了发簪后，在隔壁药房买了几味很贵重的安胎药。姐姐有孕在身，也许真是他。是，我怎么忘了？他从来不会放弃，一定会想尽办法活下来的。赵人，你夫人和如意的画像，京城和附近州郡都要找。又挑错了，泱泱姐，你从前2天开始就心不在焉呢，是不是归心似箭了？哼，我有点担心，我要再去看看。啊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洋洋，我也想知道你要去哪。陆九渊，你怎么？陆九渊，你先放开我！先听我说3句话。第一句，如意没有死，我的人已经找到了他，他伤得不重，真的，也一直在找你，人就在太傅府。第二句，禅寺的事不是我母亲做的，是杨毅和安家，安家母女怕了禅离去，杨毅和他母亲还在地牢，求死不能。我也想通了，如果真的是陆老夫人，手段不会这么拙劣，所以还有第3句，是什么？跟我回家。我们换过婚书，定过终身，不论生死，你都是我的妻子，你不能反悔。九渊，我没有要反悔，我是要去找你。
活得安稳富足是很好，可我一天比一天更后悔。陆九渊，我想你。新娘子来啦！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。四窗，好，回来就好。从前的事是我母亲，旧岁暗沉，往事难追，过去的事都悉数作罢了吧。好，好，多亏有你，往后你们二人好好相伴。是。夫妻对拜。天国，天国。礼堂。好。喝多了。太傅今天高兴，可不是嘛，还没见过太傅喝过这么多呢。要劳烦嫂夫人照顾了。你没喝多。他们那点酒量也想把我喝倒。是，太傅大人最厉害。我去给你倒点水喝。宋莲，不许走，你不许再丢下我。这还叫没罪？没罪，我很庆幸。好，没罪。洋洋，你在哄我吗？是啊。那你换个法子哄好不好？怎么哄？许我余生。好。交换你，这心中。